这个和尚让400个女人生下孩子，地藏菩萨拈花微笑。大家好，我是茉莉芬芳。爸爸，刚推开门，孩子们尽力地围着道路说想他了，道路轻声应着。9年前他照顾的第一批孩子刚出生，生母没几天就离开了，道路答应女人们要照顾这些孩子直到18岁。9年后孩子从几十个增加到400多个，抚养孩子越来越难，更何况道路还是个和尚。因为这件事，寺院不承认他的佛门身份，将他逐出佛籍，政府宗教局也不允许他再从事任何宗教活动。但是道路无所谓，他说只要这些孩子活下来就好。救人。孩子们的家位于江苏南通，道路给他起了个名字叫护生小居。这些叫他爸爸的孩子跟他没有任何血缘关系，孩子们的生母原本也并不知道道路是谁，孩子的妈妈们各自各行各业，与道路结缘只有一个共同原因，就是走投无路。来找道路求助的准妈妈们几乎每一个人都曾被男友欺骗。道路印象最深的一位单身孕妇是长春的一个姑娘，原本她以为自己可以和男友结婚了，但是当她把家里的房子抵押替男友还清75万元贷款后，已经怀孕8个月的她才看清男友骗子的真面目。8个月怀孕晚期，肚子里的孩子已经成型，会哭会呼吸，如果要打掉女孩不忍心，但如果生出来抚养女孩又没有任何经济能力，道路不忍心眼睁睁看着这么一个生命失去活下来的权利。他曾经见过太多婴儿无法被原生家庭接纳，母亲走投无路将婴儿扔进垃圾桶、下水道甚至活埋的新闻，接二连三的悲剧让他寝食难安。道路向孕妇承诺，他可以和孕妇签署一份全权委托书，不用生母花一分钱，由他照顾到孩子18岁。这期间母亲如果想把孩子带走，可以随时过来接孩子。他就这样子的如实践行承诺。近10年来，据道路不完全的统计，他已经救助过400多个孩子，孩子越来越多他无法兼顾。他将孩子寄养在自己信得过的居士家里，或是让护工阿姨照顾，但是也不能多带，一家人照顾一个，最多不超过2个孩子，孩子的吃住用一切开销全部由他出。在照顾孩子这件事情上，他也最容易变成急脾气。天冷，一位护工阿姨带的孩子得了气管炎，他气呼呼赶紧送过去第二个取暖器。道路一边碎碎念，一边把取暖器放在孩子床边说，你要是再不用起来，到时候孩子生病的发票我来找你报销。这个是小的取暖器，娃儿洗完澡光溜溜的最容易冷。怕护工阿姨心疼钱，他叮嘱一定要给取暖器插上电，多出来的电费他来补贴。孩子在他身边不能只知道什么是佛法，必须像其他孩子那样接受教育。到了该读书的年龄，道路就送孩子去幼儿园，他常陪着孩子，亲生父母不在身边，道路要让孩子感受到什么是被爱。缘起。救人的决定缘起于2012年。这天傍晚，寺院刚要关门，一个女子执意要进来，原来她是要超度将被堕胎的骨肉。道路凝视着寺院里供奉的超度牌，里面10个有9个都是被打掉的孩子。他想，或许自己能够尽一己之力去挽救更多生命。于是他在网上发布自己的联系方式，希望能救助那些想让孩子活下来的单身妈妈。接着，他将曾经送给女儿的3层房子改造成护生小居，做单身准妈妈的避风港。来这里的女人大都带着不为人知的秘密，但道路都一视同仁。
最小的准妈妈小雨只有16岁，刚确认怀孕时，她准备去堕胎。家属签字那一栏，无形中给了她巨大的压力。看到道路发布在网上的联系信息，她知道自己有救了。年龄更大的产妇有40多岁，她已经结婚，孩子却是她婚外恋造成的。她的婚姻有难以言说的苦，同住一个屋檐下，丈夫对她比陌生人还冷漠，就连她怀孕6个月了，丈夫都没有看出任何异样。本来义工们不愿意帮助这位出轨的孕妇，道路的想法和他们截然不同。他认为母亲犯下的错不应该让孩子来承担，他将孕妇狠狠骂了一顿，最后还是帮助她平安生下了孩子。来访的记者曾经问道路，孩子后面的成长还有很多事情需要面对，谁来承担这一切呢？道路总是笑一笑说，我来承担。那量大了你还怎么救呢？道路说，这么多年量已经这么大，还是一个一个救吗？救完孩子，他对这些母亲是否接孩子回去并不期待，对孩子的离去也不留恋。秘密出生的孩子，有的再也没见过自己的母亲。有一位在日本工作的妈妈，生下孩子后就再也没来护生小居看过孩子一眼，道路也从不过问她不来看孩子的原因。也有女人选择接回孩子，被她从出生养到7岁的女孩瑶瑶，生母将孩子接走后只留下一句谢谢。道路依旧不多问，孩子能回到母亲身边才是她眼里最好的结局。信念，如果不是出家前家境殷实，道路或许无法如此大规模地帮助别人。出家前，道路俗名叫吴斌，是个头脑灵活的生意人，有一家自己的外贸厂，说不上大富大贵，丰衣足食却绰绰有余。早在2000年以前，大家的工资都只有2-3千时，他一年的外贸订单就能够挣够几十万。他的人生剧本似乎提前写下了顺利富贵圆满的关键词，妻子女儿别墅爱情亲情财富各种滋味他已经尝遍。但是一切也并不是都顺遂的，2007年他和妻子的缘分结束，两人最终因为感情破碎离了婚。偶然间，吴斌翻看起了经书，参悟到了生命的真谛。他说，钱再多也没意思，两腿一蹬你什么也带不走，贪求越多你越痛苦。他不再追求虚妄，2011年他进入普贤寺成为出家人。积攒的财富他也选择拿来救助单身准妈妈，挽救生命，让他找到存在的意义，却也让他接下来的生活变得动荡。成为佛家弟子就意味着不能过多沾染俗世，越来越多的单身准妈妈住进道路的护身小居里。两年间，他送不同的女人去产检，跑遍南通大大小小的妇产科，孩子们的出生证明大都写着道路的名字，外人无法了解事件全貌。很快，道路的善行传进别人的耳朵里，但外头的人一看，认为这寺庙常有年轻女人进出，而且没多久就有了孩子，便开始揣测。一传十，十传百，事情越传越不像样，没人关心真相。大家都说这庙里住了个花和尚，与几十个女人有染，私生子一堆。更过分的是，还有人说寺庙里有人在经营一个拐卖儿童的组织，这些都成了与佛法完全相悖的风言风语。外界怀疑他表面上披着僧袍，内里却干着无法见人的勾当。他们指责道路是花和尚，与多名女子有染，他收养的孩子也是另有所图。但是谣言没有阻挡道路将救助继续做下去的念头。普贤寺方丈无法接受寺庙被人非议，他给了道路两个选择，要不你就不能做，要做的话你就离开。道路不愿意放弃，他说，
女子本弱，为母则强。他们没结婚，敢把孩子生下来是何等的勇敢。这种人，你不帮他，你帮什么人啊？最后，道路被普贤寺开除了佛籍，他成了一个野和尚。在南通有一处废弃的野庙万善寺，残砖瓦砾铺在地上，乍一眼看像废弃的工棚。因为没有寺庙能够接受道路，他打算自立门户。道路打扫干净万善寺，无人问津的废弃寺庙重新燃起了香火。但是风波并没有因为他离开寺庙而停止。2017年，他救助的孕妇数量达到一个小高峰，新的麻烦再次找上门来。如皋市政府三部门联合发布一纸通告，其帮助孕妇抚养婴幼儿的行为不符合现行规定，官方把它认定为非法救助。护生小居被突击检查，南通的医院也接到卫生部门的通知，禁止接收道路救助的孕妇。为孩子办理出生证明时，要像打游击战般那样躲躲藏藏，避免被脸熟的医护人员认出来。救助虽然艰难，道路却不打算放弃。那些原本要消失的生命，在妇产科里发出响亮哭声的那一刻，似乎是在叫他坚持下去。争议，道路对生命的敬畏成为一些人口中的佳话，却也免不了遭受舆论质疑。不少人指责他的行为会让弃婴越来越多，他不这样认为。他说，到处都是第三者插足，奉子成婚的电视剧，社会缺乏道德教育和性教育，这不是我的问题，是社会的问题，我只是帮忙做点事。舆论是一方面，非婚生孩子的户口问题又是另一个难题。新京报记者曾经记录下这个困境，救助的孩子至今还是黑户，眼见他们已经到了上小学的年纪，道路不得不开始为孩子的户口奔走。他存下了当地负责户籍管理的人员电话，过去几年来来回回跑了几次，问题没有得到解决不说，连谁能解决这个问题，工作人员都无法给他一个准信。道路头疼户口，孩子自身或许也在面临自己的身份认同问题。萱萱是道路收养的孩子之一，他五岁时生母来接他回家，没想到孩子最终又被送了回来。没有亲生父母的陪伴，中途再次被弃养，没有人知道孩子是否会思考我是谁的问题，更没有人能理解缺乏对自己身份的认同对于一个孩子来说是否太过沉重。道路从未期望外界能理解他的所作所为，他常常说，人活着总比不活着好，活着才有希望。面对一个生命在向我求助的时候，你任何阻力都挡不了我，哪怕把我的寺庙夷为平地，我都会去做。他与俗世格格不入，就像立于城市角落的万善寺一样，只有一尊地藏王菩萨始终都站立在那里，道路也始终在这里。